是一位转学生，我转了两次才考进彰师大。那彰师气管其实是我一个梦寐以求的系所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其实我也在摸索说我到底喜欢的是什么。所以在这转学之前，我去了 140， 是关注于一个移工教育的组织。那其实在这过程当中，其实我看到的是一个社会的进步。那不管是语言啊、文化，还是各种生活方式，都让我学习到了很多。那其实在过程当中，我也认识到了很多朋友。那他们在过程当中其实都分享了很多事情，然后也开始造就我，形塑我的生命方向。我一直在找一个能够让自己自由创作的空间。创作有时候其实是很有框架性的，有些人比较喜欢以商业化的方式去呈现，那有些人呢会比较喜欢以表达自我的方式去进行。有些人常常在问说，画画未来真的会有出路吗？我相信可以，我也觉得可以。在这里，在彰师，我能够很自由地融合我所喜欢的创作媒材以及呈现方式，让我能够自由地表现自我。你好，我叫伊曼瑞，我是印度人，我是物理系博士，我的老师刘佳吉。So in the beginning, language also is big barrier for me. So I went language center to learn the Chinese. Their teachers teaching me very well, and my lab mates also they teach me how to learn the Chinese. So in Taiwan, I first learned the word is the Chenju Naicha. So Oshiwan ha Chenju Naicha. So this is the word I learned.First word in Taiwan. 在既定的视框中，生命像是有固定的样板一样。从小我的家庭环境就很不同，我羡慕别人有爸爸妈妈，因为他们有家庭温馨的感觉，这是对我来说非常难能可贵的梦想。其实，在考进生物系之前，我一直在犹豫到底是要读二类还是三类，但是我总记得就是我的国小老师他曾经说过一句话，他说现在辛苦18年，以后就能轻松80年了。真的假的？80年耶，80年超久的，对吧？但其实我的爸爸还有阿嬷家里是种芭乐的，每次看到大热天他们在辛苦工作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可以让他们轻松一点，所以后来啊，我就选择了植物作为我的研究方向，希望可以运用我的学习能帮助家人赚更多的钱，然后让他们可以真的轻松80年。教育其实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，爸爸从小在我的生命里给予我很多励志还有正向的能量，他会带我看展、听 TED 的演讲，这也是我在2021年参加 TEDxNCUE 校园讲者讲述剩余力量这场演讲的动机。我希望告诉大家，若有余力的话，我们都能够以自己的爱心去帮助弱小。我希望在我的大学生活里创造独一无二的青春足迹。大家知道吗？就是每个问题的背后啊，其实都是一个成长的机会。我们大学的实验室就像是一个新的游乐场，很像是我们在玩生存游戏一样，有很多未知的挑战的空间。那我们的老师们呢，就像是我们的 NPC 一样，偶尔就会给我们一些 tip。那大家知道什么是 tip 吗？就是我这边有准备一些，就我们老师常常就会给我们这样整合满满的 tip， 但是有了这么多，我们还是要自己去摸索，然后确认每一步，那这样才可以获得晋级下一关的机会。傅老师，爱你哦！我
未来的四加一，继续与神同行。虽然知道运动是升学的跳板，那回想起我国中练球的日子，真的是非常苦。学长学弟制的环境，加上超级凶的老师，那段时间我真的一度受不了。在有一天的早上，我直接揪我的同学就直接逃练，那躲到他家，心里一直想着，我真的很彷徨无助，我真的该继续吗？要继续练吗？结果不到半天，我的国小老师就找到我，他当下不但没有责备我，反而用温柔的语气对我说，如果你真的练不下去，就不要勉强，他会继续一直支持我到读完大学为止。我也知道老师他是无偿的帮助我，还有扶持我，那我也不想继续增加老师的负担还有压力，所以老师他的回应好像让我觉醒了一样。最后期许大家都能够跳脱你的舒适圈，成为你潜能中的狮子，把握当下，尝试各种可能， Never ever give up。 花如果盛开，蝴蝶就会自己来，人若精彩，天就会有安排。读书就该尽力的读，玩就该尽兴的玩，凡事全力以赴，你一定可以。